同学们可以听到吗？刚才没有声音吗？现在可以听到了吗？哎，这边怎么显示断线了呀？看一下啊，一二三四 ，OK， 可以听到吧？可以听到吧？我们再测一下啊。那个声音有延迟吗？是正常的吗？声音跟画面跟那个跟这个视频有延迟吗？跟画面没有延迟吧？应该是正常的吧？好好，那咱们就先看一看啊，像昨天这个澳币啊，终于等到了这个澳币出现了非常大幅的上涨。那么我们之前在这个地方的一个多单啊，一个抄底的多单，主要的根据就是我们之前再去讲到过的，就是凡属在四小时当中，如果发现一个行情出现底部，并且呢反复在构筑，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在交易当中如何去利用 RSI 呢？就是我们去调的是20和10，当它高于80的时候，就会出现一个超卖；当它低于20的时候，就会出现一个。对吧，一个超买和一个超卖，那往往我们在这种交易当中，如果需要猜测底部的话，需要借助一些工具。那我们之前谈及到过 RSI 它的一个用法，所以说我们看到这一次，是在周二，本周二做了一笔澳币的多单啊，反复持仓了两天，心里这个非常焦灼啊，一上一下，浮动亏损又回到损益两平的位置，浮动盈利又回到损益两平的位置。其实像这种交易的话，多一些耐心，它可能走出来的时间会稍微长一点。那现在来看的话，澳币还是如愿以偿啊，走到了零点。今天因为刚才看了一下，八月份的一个9:30公布的八月份的就业人口变化，使得澳币出现了一个再次出现了一个向上的一个挺升。当然昨天晚上其实澳币的整体表现就相对比较符合咱们的预期啊。昨天我刚刚从机场出来的时候就看到，哎，当时澳币就已经走到了我们0.7150的位置，就是咱们去制定的第一个目标位置。现在来看的话，我们看到0.72，0.72整数关卡还差一点点，还差大概20个点左右就到达我们第二目标位。当然我们这个第二目标位来看的话，好像似乎在这个四小时上没有出现任何转季的信号，就是这个多头你看连续1、2、3、4、5、6、7连续6到7根四小时的大阳线上涨上来，所以说这个目标咱们暂时不去解啊，大家明白我的意思吗？就是说现在它走到了一个我们之前预估的一个第二目标的预期位，但是呢由于在现在整个市场的多头行情，它的情绪现在还正在当头，所以说我们暂时在这个地方，我建议大家还不需要去完全了解澳币的一个多单啊，说不定破一底0.72就变成了一个非常大的底部，往上走0.73、0.74、0.75都有可能。所以说我觉得在这个时间节点啊，大家应该做的是耐心的再等待一下，如果它出现转季的信号，不排除我也会反手去做空，但是呢在此之前我建议大家先将止损移动到损益两平的位置，并且继续保持澳币的一个多单。那
不，止损不是移动损益两平的位置，止损是移动到昨天咱们这个第一目标位，大概是在0.71487的位置，止损移动上来，移动到这个位置，把它放到小时，0.71485，咱们的第一目标位，止损移动上来，因为这个地方我们看到它已经出了一个小的中继，你看，再走上去。哎，它如果要再出小的中继的话，就可能破上去。但当然，这个地方它如果0.72没有办法上破，形成顶部形态的话，还是有可能下来的。所以说，咱们先把提前把这个准备工作把它做好，先将止损移动上来。就算它最差的结果出现一个意外的崩跌，再次打下来的话，我也可以保证这笔交易我是一个做到一个1:1的一个损益比例场，我觉得也是可以接受的。那另外的话，我们昨天再去看到的这个。昨天再去看到的，看一下啊，现在是90个点了。昨天我们还同时做了一个澳纽进行对冲。OK，昨天我们还同时做了一个澳纽进行对冲，止损点是30个点。好，我们就来算一下这笔交易啊。尽管这笔交易止损掉了，但是我们可以从它的一个 OK，澳币是90点。好，那澳纽是亏损30点，好，那像这笔交易的话，它的一个对冲质量其实就相对正常，咱们也不能说很差，就是说比较正常的一种，比较好的就是两个都对啊。当然，就是说同时做多澳币、做空澳币，可能都会有一个错误，这个属于可能会有一个止损，这个是正常的啊。所以说，我觉得像昨天这笔交易的话，咱们看到的就是，哎，在澳纽上咱们亏损了对吗？负三十 pips，OK，那澳币这个净挣90点啊，OK，我们现在就算一个小数，用币的小数，场面说是，那我们不是澳币是一个澳纽获一个90点的盈利，或者是澳币亏损30点，那这都有可能性。所以说，单就拿这个例子，咱们来去说明一下，就是澳币当中净赚90点，澳纽亏损30点，那么其中我们通过这一笔交易的一个对冲。就相当于用30点的风险去获取了一个对冲之后的60点的收益，60点按1手1美金来算的话，再乘以那就是600美金，也就是这笔交易我们的一个总体的对冲下来的收益结果是600美金的一个收益啊，打比方。就现价平仓的，
好，现在可以听到吗？现在能听到了吗？刚才好像断掉了，卡顿太严重了是吧？好，大家如果卡顿比较严重的话，在群里随时跟我说一下啊，我这边好调整一下。就刚才讲的这个案例，刚才讲的案例，我再重新再回顾一下。OK，那么就是澳币的一个90点的净盈利，减去澳纽的一个30点的负利润，那么同时我们得到的这一组就是澳币和空澳纽的这一组组合，总共下来就是60.6百美金的一个收益啊，就是我们通过这个一多一空的转换，将这个风险去把它规避掉了啊，就是这笔交易及时止损了，但是呢，澳币哎，我们还让它持续在浮动盈利当中，那所以说如果就现价将这个澳币对美元的多单把它平仓掉的话，我们就是得到这样的一个结果，啊，得到这样的结果，这个应该大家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吧？关于这个简单的公式的理解，OK，好，那我刚才讲的还有一个例子，就是说昨天我们看到，如果将澳纽的止损移动到损益两平的位置，也就是这一波回调，大家注意看啊，这一波回调，它如果能回到我们的这个损益两平的价格啊，也就是回到差不多在。那我们昨天这个入场的位置交易，相当于这另外30点的风险也全部给规避掉了，也就是这一组对冲的话，按今天来看的话，可能是最佳的一个选择啊，倒不是最佳，就是相对比较好的一个选择。最佳的就是两个都获利啊，这个也达到目标，哎，这个也达到目标，但是这种概率是相对偏小的，因为对冲组合的话，它肯定有一个头寸是赚钱的，有一个头寸是亏钱的，往往它会是这个样子啊。所以说，我觉得在澳纽的这笔交易当中，昨天就差一点点啊，下来走到损益两平啊，这笔交易就30点完全可以不用去亏损掉啊，甚至是也有一种情况，就什么情况呢？就是说啊，咱们在因为昨天当价格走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啊，当价格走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澳币是已经到达获利目标位啊，我们再将它平仓，也就是说我们实际上在澳币获利的时候，我们的澳纽实际上只承担了6个点，然后把它平仓掉。哎，大家能明白这个意思吗？我们再来做一个简单的算法啊。OK，好，大家来看一看。那我们的第一目标位是在0.71486，对吧？这是昨天的第一目标位。OK，好，刚才我们看到的是澳纽是在澳币达到第一目标位的时候，它当时的价格是在浮动六点，那就是入场位，离入场位还有6个点的一个亏损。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用 B 的46个点减去澳纽的浮动6个点的亏损，一共得下来就是40个点的净盈利。那这个时候我们在昨天如果是及时把澳纽做平仓的话，也就是40点的净盈利，再乘以100，啊，再乘以10，也就是等于400美金的收益。啊，当然这个是我们昨天如果去做及时，在这个地方就把这个关掉的话，就亏损一点，那就是亏损六个点啊，亏损六个点，将澳纽关掉的话，总体的一个结果就是400啊，总体结果就400。那今天如果在澳币再涨上去的话，那就在这个基础上再去增加，就不会存在有30个点的一个亏损了，相当于就是亏损6个点。离场，哎，在它的基础上去增加。那这笔交易来看的话，就是尽美的将风险降至最低，并且是亏损减至最少。啊，单看的话，以后如果碰到这种情况的话，我想我们可能还是要做一些相应的比较灵活的调整。但这个是对冲当中的一个难点，就是我们再去使用对冲交易的时候，并不是所有的都可以成功啊。它的难点就是在于如何在某一个时间节点，或者是某一个价格，或者是当某个形态出现的时候，去做一些灵活的这种策略的应对，这是它比较难的地方。
好，那关于这个案例，如果大家还听着稍微有些模糊的话，那待会儿可以事后然后再问我，更讲得更加详细一些。OK，好，再来看一看今天的美元指数。今天晚上这个重磅啊，今天晚上的重磅，我建议大家还是，因为我们手里今天晚上有这个欧洲央行的利率决议和英国央行的利率决议，加上美国8月份的核心消费 CPI 指数啊，三个数据三管齐下，非常非常重要。今天来看的话，市场晚上可能会有相对比较大的波动啊，所以说我们好在手里还有一张无风险的单子，那所以说我觉得建议大家在今天，把一些该减仓的一些啊，手里该减仓的一些头寸呢，及时获利去了结，或者是尽量的去规避掉这种数据冲击带来的风险。那么今天对于美元来看的话，我们看到美元的一个走势来看的话，昨天晚上是因为受到非美货币的一个上涨，美元开始出现了向下的一个，继续向下的调整啊，现在是即将到达我们的一个94.60的一个蝴蝶形态的低点啊，当然这个蝴蝶形态我们要做一个调整，这样才比较正确。OK，就是 X A B C D 啊，低点的话大概是在94.57，所以说今天我们看啊，美元从95.60一路下跌到94.60，那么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它还是短线上来看，形态上是支持它形成一个反转的。啊，这个地方形态上是完全支持美元指数可能会再次形成一个反转，当然今天还是要看这个晚上消息面怎么去公布。我个人觉得这个市场的大环境不会发生太大的变化。什么大环境？就是说总体的一个美元多头趋势。那么中国央行会不会加息呢？概率很低。欧洲央行会不会加息？那更加不可能。现在还是负利率，所以说觉得在本次的一个会议上的一个重要的看点是什么呢？主要的看点是什么呢？就是会不会强调明年的一个，或者是年底的一个这种经济向好啊，或者是加息的预期。那对于英国来讲，今年年底加息可能也不太大了，因为最后一次在8月份已经用掉了。那么对于它，英镑可能会形成一个大幅反弹的一个最好的一个事件驱动，就是来自于英国脱欧谈判。我们昨天在强调过啊，11月份的一个，现在是把日期定下来了。那么具体的条款等等等等，包括它在这个利率决议上会不会去强调一下这个脱欧风险啊？关于脱欧的风险正在逐渐的降低。那么当脱欧风险正在逐渐降低的时候，那英国央行会不会在明年释放出一些这个加息速率上的变化？这个是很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看到今年实际上只加了一次，对吧？但英镑是已经是在加息通道当中的一个货币，也就是说，明年它如果在今年九月份强调一下，由于脱欧情绪的好转，那么明年英国央行可能会在加息的一个速率和次数上做一些调整的话，那么英镑可能会提前去释放它的一个强化预期，那么可能会形成大幅单边上涨，这是目前可以去观测的一个看点。但是呢，这个事件存在的概率相对比较小，为什么呢？因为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就是在9月25号、26号，美联储9月份的一个加息。啊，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看到欧洲央行的一个9月份的利率决议啊，两个央行双管齐下。最重要的看点，我个人觉得从数据单纯的从数据上来解读的话，我认为。单纯的从数据上来解读的话，我认为还不足以构成整体的一个美元的一个多头基本面反转的一个这么一个要件，所以说我认为在政策上的话还是不会出现太大的变化。
政策上不会出现太大的变化，包括在今天晚上8:30公布的一个核心 CPI 消费指数，我觉得从这个数据上来看的话，也会稍许的，从最近的一个表现来看的话，可能也会稍许的利多美元一些啊，所以说今天晚上我们从这个它的消息层面来去解读，多的因素和空的因素其实都存在啊，多的因素就是最近我们看到英镑啊，像欧元啊，脱欧事件啊，包括像今天澳洲，像昨天晚上澳币的一个表现，今天早上也有数据，就业数据的支撑等等，非美货币都存在一个反弹的一个潜在的因素啊，或者是一个未来反弹的一个预期。那另外的话就是在于美元它的一个美国它的就业数据仍旧很稳，仍旧非常的好啊，它公布的这些消费数据啊，它的就业啊，核心这个零售数据啊，其实一次都比一次好，包括它之前公布的非农就业人口变化等等，就是多空因素都夹杂在我们分析的一个可能去对市场产生影响的一个变化当中，所以说这是今天我们去看基本面的难点。那么在市场当中来看的话，我认为美指还是一个走整荡的趋势啊，现在是要走下来了，那这个地方如果再形成反转的话，哎，说不定还会去探一下最低的位置，然后再往上去反弹，这种概率都是存在的。那所以说我认为就当前的形势来看还是比较多空不一，我也没办法给出，就现在没办法给出一个太具体的方向，好在我们已经是有过澳币底单的一个试单，并且现在已经是在浮动盈利当中。那有同学问到我们说要不要去空黄金呢，我是这样觉得的，就是澳币其实跟黄金它在某一个周期内或者是在大多数时间之内它走的一个方向其实都是相对比较正相关的一个这么一个趋势，就是黄金走强，哎，商品货币澳币纽币它都不会走弱啊，通常很多时候都不会太弱。那么这个时候当我们手里已经有澳币的一个浮动盈利，并且有可能破位，并且黄金也是在昨天出现了大阳线的反弹的一个这么一个状态当中，我们就大可不必的再去空黄金，在黄金的空头上再去额外的增加风险。就如果我们的一个就我们如果澳币今天是今天澳币是止损掉了，那么黄金在出现很好的位置，那么我们可以考虑在这个状况下，哎，是不是可以去空一空黄金。但是澳币既然在盈利的过程当中，并且他们是属于趋势在很多时候相对趋，那么这个时候就说明，哎，黄金和澳币啊，包括非美，今天来看的话，经历昨天晚上的一个事件之后，那今天目前来看的话是多头要稍许占据上风一些，那这个时候我们反倒认为，我个人认为是可以找一些机会去低多黄金，而不是找到一些机会去高空黄金，因为这个趋势来看的话，现在是我们看到是稍许的利多有利于多头一点，所以说在空头方面就没有必要再去额外的增加一些风险，好吧。那这是对于美指的分析，我个人认为还是震荡啊，走上来说不定再下来，在这个地方再测一下底部，再上去也有可能大的区间震荡。OK， 好，再来看一看英镑。今天网络好像有点问题啊，英镑啊，英镑，英镑，英镑。
英镑现在是在1.1330、1.305、1.30462啊，接近1.31的位置，最高应该是，看一下昨天、前天是有最高是测了这个地方啊。我们看到英镑其实现在这个地方它还不太确定啊，就是同学问到说英镑这个多头行情有没有可能再进一步发力啊？我认为在这个地方来看的话，昨天测了一次往下走。但是好在是收阳线，就收阳线，说明英镑在这个地方它还有继续破位的可能。那如果是收阴线下破的话，那英镑的这种概率可能会降低啊。所以说，我认为今天来看的话，咱们还先再等一下啊。这个地方我觉得还是得等它突破上去。它如果它没有办法形成一个有效的上破的话，我讲的是有效的上破，就是大阳线站上去，大阳线站上去，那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用切换到小周期当中，利用这个中继去做多英镑。啊，目前来看的话，现在还是在1.30483。OK，那这个地方的阻力还是没有出现太大的变化啊。我认为，当然里面有个小的蝴蝶形态，大家注意看啊，这个地方有个小的蝴蝶形态。XA。哎，走下来，然后这个地方在低点往下去空，可以做一做短线也是可以的。但是我觉得这个蝴蝶形态，就是我刚才看到的，就是在4小时当中它的一个上涨的一个多头力量，还是稍微的看起来比较力，之前没有收出那种双 K 反转那种阴线下破，所以说我认为英镑今天如果再次回调下来之后突破上去的话。我们就可以考虑再去等它出中继就去买了。这个地方暂时还不要去多。早上有同学问我说英镑能不能多？英镑我觉得暂时还不要去多。这个思路我们昨天强调过，就是这个结构它是很重要的。对于英镑来讲，等它突破上去，多头反转可能进一步确认的时候，用形态在小周期当中切入英镑的多单交易。价格还是在50均线之上。我觉得，因为它你看这个前方的高点是已经是打破了前方的这个地方的一些高点，并且这个结构是在不断的在往上刺，所以说它的一个防守力度可能会相对随着英镑的多次的往上去探底啊，多的是去测试它的防守力度可能会被削弱。那同时呢，价格也是在你看走上了50均线，对吧？所以说我就认为这次如果英镑能站上去的话，我们就可以通过在4小时当中，通过50均线来作为一个它趋势判断的依据。也就是说，它可能会沿着50均线之上往上去走。那个时候，就是我昨天再去谈及到，我就说，打比方说啊，我把这个趋势把它绘制一下。打比方说，这是50日的 EMA。好，那英镑在此上破，因为高点已经被打出来了，高点被创出来了，出现大阳线上，价格并且依次也在50均线之上运行，低点啊，高点创新高，哎，这个时候上来的时候出来中继啊，比如说这个地方出来中继，做多，再出来中继，再做多。再出来中继，再做多，目标可以看到1.32，现在是在1.30了，大概还有150个点的上涨的空间啊。这是英镑，就是说，如果出现我刚才讲的两种现象的时候，我们可以去提前去埋伏的一个这么一个交易的计划，可以把它制定出来啊，就是利用这种突破之后的小幅的一种回调，然后形成中继形态，饱和之后往上去买入。啊，这是我觉得英镑目前来看稍微偏多一点的思路吧，当然也不排除它走下来，但是在它还没有下破这个阻力之级别上，没有出现这种反转讯号之前，我认为英镑现在是多头还是占据一个稍微主导的优势。另外的话还有基本面作为支撑，基本面支撑就是来自于11月份的这个英国和欧盟，包括跟美国之间的这些贸易协定。
双边谈判的具体的事项。它的如果这种具体的事项包括在实际上如果进行确定性的话，那么整个英国未来经济的一个前景或者是对于脱欧谈判它的这种不确定性的一个影响会进一步削弱，它会进一步带来英国央行在明年加息计划的进一步明确，速率啊、速度啊、次数啊，它都会进一步强化啊，得到一个非常进一步的一个明确的提升。那这个时候英镑可能会提前开始往上走啊，这是它背后的一个基本面，可能会基本面上可能会影响英镑的因素。OK， 好，接下来再看一看。有同学问到说棒加能不能多啊，我们看看棒加。我认为棒加不能多了，棒加不能多啊，棒加是一个四小时当中走出了连续的一二三四五啊六，昨天又是连续打阴线下破，棒加我认为还是不能多。加币最近走得很特别强，加币最近走得很强，包括原油的上涨啊，北美自由贸易协定的进一步确定啊。我认为加币现在是要比英镑要强一些的，所以说我认为从这个层面看的话，在趋势层面，那棒加现在是，你看这条趋势线，它在这个地方已经被大阴线下破下来。OK， 我们昨天做过分析啊，因为在1.71 这个位置也是日线级别的一个非常大的阻力位，我们从上往下画的话，一个非常大的阻力位。一、二、三，依次画下来。OK， 那么这个地方你看，也是出现了一个下破，所以说我认为短期来看的话，至少我们看到这样的形态来看的话，第一时间，我觉得应该是稍许偏空的信号，不太建议去多，不太建议去多。两个讯号，第一是上涨趋势线的破位，第二个是日线级别顶部阻力线的压制，所以说我认为棒价倒是一个高空的形态，找机会去高空，因为现在我们看到。棒价那么在这个地方它好像有形成中继的一个这么一个趋势，你看，所以说那么棒价在它在价格震荡调整形态饱和之后，我觉得是应该是一个做空的趋势，不应该是一个看多的一个不应该是一个看多的一个对于当前发生的这些现象来看的话，不应该找机会去做多，而是找机会去高空或者是去破空棒价。OK， 这是英镑对加币，暂时不要去多啊。如果有机会，对，那如果有机会，如果棒加它能因为英镑的带动能突破掉1.7，刚才讲的这个地方，这是第一次，如果上破的话，再考虑多它，好吧？多的话，我认为暂时不要在这个价格，就是在1.71之下。都不是多棒价的位置。OK， 好，这个是棒价。再看一看，再看看黄金，看看黄金今天怎么做啊？黄金昨天晚上这个多头也是咄咄逼人的啊，多头走到。直接大阳线上来，多头也是咄咄逼人，看一看。那现在快接近上方的一个，这快接近上方的一个1200亿啊，这个地方是一个非常好的结构值。黄金现在是站上了再次大阳线，站上了1205。我认为黄金现在这个地方不一定说不能下来，就是我们看到大阳线上涨的时候，尽量的少去做空它就行了。就是我们之前再去谈提到过一个规律，就是
大阳线、大阴线下破过后的一个价格和位置，尽量的不要去逆势而为。就现在黄金也是一样的，你看在昨天晚上日线级别上，昨天晚上黄金也是在日线级别上出现了大阳线啊，尽管整体还是一个 downtrend，还是在下跌趋势当中，但是呢，由于昨天的一个多头短期的一个驱动带来的一个情绪的变化，那么在这个情绪变化还没有形成停滞之前，那4小时当中，这个地方呢也不是特别明显的一个反转信号，所以说我认为黄金，现在还不足以在205这个地方构成一个做空的依据，起码现在来看的话，我觉得做空的一个意愿还不够强烈，或者是它这个地方反转的一个讯号还不够那么明显，所以说呢，黄金我认为还是看多一点的，稍微去看多一点啊，不要去做空它。那今天我认为可能会测一下，因为今天晚上有这个数据啊，我认为黄金它最高可能会测一下，然后再下来，这么走倒是有这么走的一个概率倒是存在。当然，如果上破上去的话，那可能会市场的整体都会变盘了，这黄金的一个多头市场可能会进一步占据一个空头的市场可能会彻底的终结啊，就是在这一段底部的一个调整，这一段区间的调整可能会彻底的终结，黄金可能会去到1230甚至1240都有可能性。所以说在此之前，我认为在1210这个非常大的关卡上破之前，我认为主要的一个交易的一个它的主要的一个结构啊，还是一个向下走的。所以说我认为黄金在现在1205这个地方不是一个入场的位置，就多也不是入场的位置，那空也不要在这地方入场。那空的话，我们看到刚才去讲到，就得等它去测1215这个地方，它如果没有办法上破的话，那我可能会在晚上去空一空黄金，也是有可能的。所以说现在这个价格啊，在中间腰的位置，我觉得我们还是暂时还是先观望一下比较好一些。这个地方还是有个很重要的结构。它要是能在下午把它破上去的话，大概率的还是会测这个地方，大概率还是会测这个地方，然后再下来。这样的一个路径。所以说黄金呢，我认为暂时还不考虑，不需要再去考虑在1205这个地方去空，暂时不要考虑在这地方去空。如果不是大阳线上涨上来的话，而是这种像这种零零碎碎的，你看。这种零零碎碎的，你看，哎，整荡上来，走到这儿，哎，我到今天短线来看的话，倒是可以去空一空黄金，咱们止损就放在这个高点之上就行，大概差不多不到10美金左右啊，差不多8、9美金左右。但是它大阳线上涨上来，那么所以说这个地方呢又没有出现，你看像这种比较明显的一个顶部讯号啊，那就是说黄金呢在1205，我觉得暂时不要太去在这个中间腰的价格，考虑去空它。那主要是大阳线上涨上来啊，我觉得这种空的话还是太危险了一点，先等等吧，好吗？我们先观测一下，这是黄金小时图。小时图当中也没有出现双底，那先看看黄金，先不去做它，好吧，黄金先不做。OK，好，再来看一看美瑞。
美瑞的话，我认为还是一个高空的一个品种啊。为什么呢？第一呢，它趋势上来看的话，我们看到在0.99这个地方，美瑞的多空就形成了分化，本来是在高位震荡。那我们之前是由于美元对于美元多头会是进一步的看涨趋势，但是由于美元的一个变化，现在呢，美元在0.99也开始出现破位，总体它是一个下跌趋势。那昨天我们也是分析到，就是对于美瑞在0.9750这个地方，它所形成的一个结构，我们看啊，在这个结构区间当中，它其实出现了多次的一个，首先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双顶，你看这个地方是一个双顶，对吧？价格没破上去，OK，那这个地方它又形成了一个双顶。好，这是第一个啊，就是看空的原因。那第二个我们再看啊，在这些双顶附近，它所出现的这种单根 K 线的形式变化，垂线下来，顶部形态双顶。那这个地方，看这三根啊，一二，嘣，吞没下来，双 K 反转。好，再下去，再回到6.18%的位置。再是一个一二三，双 K 反转。大家看这个思路啊，你看，走上来双顶，下去，走上来，再测一次，不破前高，再下来回到6.18%，出现双 K 反转。OK，那这就是一个相对来讲比较有节奏的，在交易当中比较有节奏的，或者是我们可以去，哎，就知道这个地方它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结构位。那好，那我们怎么去做它呢？那最好的一个入场点位，也就是说，现在我们看到，美瑞是在，现在我们看到美瑞是在，0.9670附近，也就是说，今天它如果再次回到这个地方的话，再次回到这个地方，高空美瑞，OK，高空美瑞。所以说，最佳做空的点位就是还是回到0.9750的位置，因为这是它一个很好的入场点，测一次两次形成双顶，一次两次形成双顶，说明在这个地方它的一个存在大量的一个空单，存在大量的空单在此。我认为最佳做空的区域就是在回到0.9750，那其次的话，现在来看的话是已经下破下来，所以说再往上去回，它的一个概率可能会相对比较小，那么下方的支撑在点，那么我们也可以根据同样的规则和逻辑，就是我们看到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阻力。好，我们现在把这个刚才我分析的方法用在这个支撑的地方，也就是说，如果呢价格走下来啊，走到这个地方，出现同样的类似于在上方这种 K 线形态的变化，比如说刚才讲的双顶啊，双底啊，哎，像这种垂线形态啊，我用黑色表示啊。好，直接画吧。像这种垂线形态呀，对吧？你看，或者是双 K 反转，走下来，哎，一下子反弹上去。好，那么同样的逻辑，注意啊，跟这个地方同样的逻辑，这个地方也是双 K 反转啊，大阴线、上阴线刺一下，嘣上去。那这个地方也是，你看。一个 shooting star 单根 K 线，你看 shooting star 之后就是大阳线吞没上去，那这个地方同样的逻辑跟这边是一样的，所以说当我们看到这样的讯号的时候，多美瑞，好吧，那么现在这个位置我们看到它其实是在这个区间当中的一个，同样也是跟黄金一样啊，也是在一个相对来看短期的一个半山腰的位置，我认为是不太适宜做交易，要做应该是偏空的做。
但是呢，由于形态不够饱和，那么也不是在一个关键位置出现这种反转讯号，所以说我认为美瑞现在在4小时当中又是连续阴线的下破，如果是要做的话，应该是做空。那如果是出中继，我就可以考虑去做空。但现在来看的话，好像也不太像中继啊，连续4小时破下来，低于50均线，哎，要往下再去走啊，太好的形态去支撑，所以说我认为美瑞不应该考虑在中间价格去做交易。好吧，等它回到，要么涨到这个地方，要么回到这个地方，再去多或者去空它。注意啊，这个地方我刚才讲的这些形态识别其实很重要的啊，这其实很重要的。OK，那我们今天讲的技术面稍微多一点，技术面的一个权重会稍微多一点。看一看，原油我今天是打算去空的啊，原油我打算去空了。大家注意看，原油现在是在89点，看一下啊，69.88，最高价格是点到71。最高价格点到71，XABCD 蝴蝶形态已经形成。OK，蝴蝶形态已经形成，但是我今天没有及时入场，我没有在地方挂单入场。挂单入场的话，现在是应该是略有盈余啊，略有这个浮动的盈利。那我打算等待在1小时当中，它往上再测一下。大家注意看这个地方测了一次啊，你看一次上来。再下去，再测一次，哎，还是那个老办法、老方法。大家知道什么老方法吧？对吧？你看，在蝴蝶形态的一个空点范围之内形成双顶结构，形成双顶结构去做空的概率，成功率是非常非常大的，非常非常大啊。所以说，我们看到现在呢，如果没有在第一时间入场，因为昨天没有走得太强，所以说没有考虑在地方挂单。当它今天形成形态，并且这个地方走下来有构成双顶的一个可能性的时候，刚才待会儿走上去，我就会在71这个地方通知大家去空它，止损大概是放在前方高点之上，再往下走。啊，原油我今天是打算去空的啊。不是现在啊，不是现在，不要现在空进去了，现在已经走下来了嘛。因为我们就从蝴蝶形态来看的话，它其实最佳的入场点，最佳的入场点，最理想的入场点是在D点，在这个地方。就如果你没有在这个地方入场的话，两种选择，第一种是要回到这个地方再进。回到这个地方再进，第二种选择就是略低于它的时候再进，啊，略微的低于它，但是像这种情况已经走了很多了，啊，已经走到了0.236的位置，快接近目标一了。像这种情况的话，就不要在地方再，不要在这个地方再次回到D点的范围。那我们用这个矩形去给出它的一个地点的一个做空的范围，大概是在浮动在71到70.50，大概0.5美金左右，在这块区域当中寻找卖点。啊，结果我们用这个M 模板一样的，就是在第一阻力位，在这个日线级别的一个日数轴线的和第一阻力位，对吧？周数轴线之上，比如说是做空的话，对吧？在周数轴线之下，日数轴线的第一阻力位和支撑位之间寻找卖点。那么在蝴蝶形态当中，其实也是一样的，在 D 点的覆盖范围之内，它不能超过 X 点啊，它不能超过 X 点寻找卖点。这个概念是差不多的啊，所以说今天原油在4小时当中，你看它如果等它再回到我们蝴蝶形态的一个做空的范围之内，我们就在71到70.50当中寻找卖点。
好吧，不是在这个价格啊，暂时不要去空它。嘉瑞走得很漂亮啊，嘉瑞单走得很漂亮啊。我打算去多，但是呢，现在来看的话，不是我入场的位置啊，嘉瑞来看的话，不是我入场的位置。主要是形态看起来有些奇怪。这个地方形态看起来有些奇怪。三角形，这样看的话就有些像三角形。嘉瑞打算做多的啊，不是现在价格啊，现在这个形态来看的话还有一些奇怪。如果是从中继来讲的话，就是其实还不够饱和了，对吧？还不够饱和。等等，嘉瑞是做多的。等等，澳日也往上突破了啊！澳日，大家注意看啊，我们澳日上周啊，澳日在上周空下去的时候是最后一波啊，真的是最后一波，最后在这个地方走掉了，也是很漂亮的一笔交易，我认为是在。末端喷出的时候，哎，这种抢的是最后一班啊，抢的是最后一班车，还是蛮漂亮的。包括纽日也是，纽日达到目标以，哎，反弹上去，反转上去了，应该是有可能会形成反转。有可能会形成反转。棒澳这个品种也是一个很好的做空的，也是一个很好的做空的品种。它价格已经走下来了。就现在来看的话，我认为，就现在的一个形势来看的话，我认为市场上的一些波动太小了，好像都在静待今天晚上的这个三大央行的利率决议，两大央行的利率决议加上美国的一个核心 CPI 数据，好像都在静待数据，所以说在暴风雨前，市场上相对比较宁静一些。还没有带单了，今天没有带单。我觉得好像其他的机会都还不是很好，没有太好的机会去空的。原油今天可以关注我刚才讲的，如果再往上测啊，再往上测形成双底，我会去空的。原油我会去空的。好，给大家一些时间提问了，看比特币也是有交易机会的啊，比特币。比特币等它再往上走一点，我会去空它。再往上走一点，这个地方 B 点稍微高了一些。这应该像一个中继形态，再往上走一点。形态即将回调饱和啊，即将回调饱和。现在是你看啊，三角形下来，大阴线咚咚咚走下来，三角形收敛整理，接下来那可能会这么走，概率还是蛮大的。
现价我建议先现价建议先不空，我不建议现价空。比较好的选择就是中继的话，就是最佳的选择当然是破位去空啊。其次的话就是我们就是在高位。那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看当中，就打比方说这个形态啊，如果是阴线下跌下来的话，中继当中嵌套蝴蝶形态，蝴蝶的空单啊，蝴蝶的这个低点的空点，可以考虑在高点去空它。就如果是下跌中继啊，在中继的一个收敛当中出现空头蝴蝶形态，可以考虑在高点空。打比方说这个地方可以去空，如果没有蝴蝶形态的话，就老老实实的等下破了之后再去空它，就等它这个地方破下去之后拉回，再去回抽的时候去空。啊，并不是不可以在中继的高点寻找空点，是可以的。同学问到蝴蝶形态的 W 底和 M 头的关系。OK，好，我来简单的讲一下啊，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啊。就是我们在讲入场的时候会有两种风格，或者是有两种选择。来，大家注意看啊，最后的一个时间，我们讲一个中。讲一个重要的知识。入场。